什么大人？这就是我的决定。那范闲究竟是生是死啊？主角怎么能死在这儿呢？陛下，陛下中大事了！陛下，范闲死了！陛下，出大事了！院长，院长，快别管我，召集监察院所有的人集合，快！是，快去！失传回消息，范闲身染疾病，回京都途中身亡，尸体已经被烧掉了。传太平了。院长，发生什么了？范闲死了，可能要天下大乱。你们在这儿候着，等我休息。我儿子尸体在哪儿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你凭什么不知道？是你们让他接受监察院，是你们逼他出师背齐，也是你们撤走黑旗，让他以命犯险。现在人死了，剩下的就只有一句：不知道。你们不要他，我要！我要带我儿子回家，把我儿子还给我！
他藏了一辈子，总不能到死都是不明不白的。他是个人，不是棋子。我把命赔给他。行，你现在就死吧！不行。怎么？怕死啊？一个人的命太少，我死之前总要求一个善恶全消。欠他性命的人，我都应该带走。二位大人，可别在这儿骂架。陛下人呐，陛下不见。不是陛下召我觐见的吗？是啊，陛下听闻小范大人噩耗，悲伤至极，才要急着见陈院长的。那现在如何？现在看了第二份飞鸽传书，就沉默不语，谁都不想见了。第二份。陛下，一等天面，谢必恩的新歌范闲的消息，替我看看。这无妨，信得过你。这是陛下让我给您的。严冰云是你监察院的人。没想到，范闲就这么死了。范闲与皇子为敌，必将引起秦国大乱。我与他并无私仇，杀他只为秦国。为了庆国，那为何要烧掉他？费介是他师傅，费老医术不比用毒差。范闲一死，他定会验尸，剑伤而亡，瞒不过去。可没了尸体，又该如何向世人交代？那就是水土不服，身染重病而亡。谢必安说范闲死了，尸体已经烧了。谢必安杀的？不是，严冰云背后出剑，暗算得逞。严冰云杀范闲，确实少。怎么，信不过我？没有，我就是想着装点留个纪念。怎么会是严冰云动手的？你也觉得不对？
严冰云行事一切以庆国为先，平生最重律法。如今范闲这样的身份，不管发生何事，严冰云都该把人带回京都来审，怎会动手杀人？护卫传讯也不合理。没错，护卫守护范闲是陛下的旨意。若严冰云真下杀手，高达一定会将其拿下。哼，怎么可能送回这样的消息？难道消息有问题？难道是假死？有可能。这小子闹什么假死？你说他这么做是为了什么？为什么已经不重要了。此刻的范闲，万劫不复。陛下，他这是欺君。不会，范闲绝不会这么轻易死。可是这确实是谢必安的笔迹。如果我是范闲，我会怎么做？假死脱身。能去哪儿呢？自然是京都。他这个人太重人情，他想瞒天过海，潜藏踪迹，只可惜，就算他化成灰，我也能认出来。什么？范闲的灰。去哪里？见驾求情。刚才不见，再去也一样。那怎么办？把四兄压下来，别闹大了。正相反，要闹大。范闲的死要有价值。是刺客，北齐密探，要在这里动手。给我来！爆款3奶，下手要快！别着急，都有。嗨，想多了。首饭大人也来一个。味道纯纯的，口感甚佳，纯真零添加，零添加剂的好酸奶。殿下怎么就这么认定范闲未死啊？吴九，我有看错过人吗？可是当面杀的人，当面焚的尸，这人怎么逃啊？不知道，看不穿，这才叫惊喜，这才是范闲。还给你，我看看这剑啊，哪来的血？咱也不能让他白死了呀。大人，您补补。鸡血。你这是未卜先知，猜到会有今天。我这是人缘好。什么意思啊？离开京都的时候，三处的师兄给了不少好玩意儿。等等，小师弟。好，小师弟，跟我走。好，来。怎么了？你们俩在这守好啊！哎，想什么呢？来拿，我有一件重要的东西一定要给你。哎，这是，看，包猴啊，这个头啊，从这进，从这出，这里边装了血囊了，出血量自己控制。
有点意思啊。哎呀，敌国办差嘛，危急重重，实在不行也可以死一死啊。谁能想到，在北齐没用上，用在自家人手里了？你脸还没擦呢。他这是故意的，显得自个儿辛苦。哎呀，不辛苦不辛苦，为大人做事情啊，我心甘情愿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亏你想得出，还准备了一把火。不烧不行，谢必安定会仔细检查。也是辛苦老王啊，还得在下边挖个坑道，在下边等我。哎呀，接应大人嘛，何其荣光！那骨灰哪来的？大人有所不知啊，咱们使团这一路上啊，备了2车吃食，我在里面呢找了半扇风干猪，把这猪烧完之后吧，那个头大小跟大人差不多。哎，大人，我错了啊，我不能拿您跟猪比啊！不，这话说的，大人您要生气的话，您踢我2脚。来，行了，你这演的可不如小严公子啊！我哪能跟小严公子比呀？小严公子那演的那跟真事儿似的。其实还是有破绽。什么破绽？这种温度的火，要想把人烧成灰，这么会儿时间可做不到。不过我想了想，谢必安一个使剑的，烧人未必拿手，他想不到。你烧人拿手？我家大人烧什么都拿手，这鸡就是我跟大人学的。我家大人那是袖外慧中，样样精通，这还押上韵了。接下来呢？什么打算？滕子京、妻儿、范思哲，还有老师，要真是都在老二手里，我心不安。想救人，车队慢慢走，我先回趟京都。你胆子挺大呀！我能问你个事儿吗？什么？为什么选择站在我这边？你真不怕庆国动荡？监察院从不受威胁，我等行事皆为庆国。李承泽可是庆国皇子，身为皇子，却与北齐相勾结，暗中敛财，其心可诛。我忠于庆国，忠于陛下，至于皇子吧，哼。王启年在呢，回头给小严公子送块匾，匾上写什么呢？大庆卫士。好匾。老爷听说范闲的消息了，听说了。沉默慌乱，远隔千里，或许就是误传。咱们自家别乱了阵脚。我已经训过他们了，消息未定，居然想着准备白事，这不荒唐吗？白事不要听。什么？该怎么准备就怎么准备，就当人真死了。老爷，千万不能当真啊！孩子这么年轻，我不信他说走就走啊！朕无吩咐行事。死讯有蹊跷。悲痛做足。明白。对了，你去看一眼若若，这孩子对范闲感情最深，我把他过于悲痛，才生了病啊。若若平时最尊重范闲，这会儿不知道哭成什么样子了。
姨娘来了。啊，刚炖的阿胶桂圆羹很是滋补，一会儿想着喝了啊。若若，你这干嘛呢？不知道范思哲每天在忙些什么，这书具也不管，库房里又吵又丑，我看不下去，拿出来晒晒。你是不是没听到消息啊？我哥的死讯，听说了。那姨娘别担心，也不必悲痛，切记莫要返还伤神。这怎么变成你劝我了？因为我哥没死。你爹方才找过你？没有啊。哎，那你为什么就肯定你哥没死呢？因为我哥就不会死。这是人就会死啊？没错，但我哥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相信他。哎呀，若若，你真这么想啊？对呀。那我倒是放心了。不过若若，你对你哥这样，是不是得算忙些啊？哎，老王，这又到你地盘了啊！你得罩着我。大人有所不知，自从我跟了大人，我这地盘早让新人给占了。我这还怕碰见老人把咱给认出来。哇，这还真有人学我当年在这卖图啊！这市场有需要啊！啊？什么市场4两了，4两了！这图现在都开始竞卖了。5两！5两啊！快，让我看看这5两的图什么样。就这，这也太容易骗钱了吧！啊！别生事，别生事啊！气死我了！哼！算了！人呢？都在祭拜呢，咱们也去拜拜吧。来啊！排队领香，哎，给我也来根香，多谢。排队领香，全面祭拜。来，小范哪？这城门外边摆丧事，这也没人管。排队领香，而且这人人都在祭拜，这家人面够宽的。确实是。是书是义，诗文未见出其右。千古同悲，多情向来空遗恨。这2句也不挨着呀。是，哎，而且这话说的够狂的啊！有大人在，他还敢说什么“诗文未见出其右”？别乱说话，死者为大。多情向来空遗恨，这是个多情的才子。咱京都有这么一号吗？我过去看看。大庆栋梁范安之之灵位，也姓范。范安之谁呀？我呀。大人字安之啊？难不成是同名同姓？来，咱们排好队啊，跟我走。诸位，请看，这儿可有个讲究啊！范闲范大人当年初到京都，便在此地下马，在路边又是马车关怀，德育佳人，成就一个美事啊！诸位，春闱将至，在此处祭拜，既可保学子高中，又能助姻缘美满。快点！这还办姻缘？哎，冷静！我他妈拆了！哎，别，自个儿的牌位砸了，晦气！这都什么跟什么呀？排队啊，前面知道啊。哎，你的。这阵仗不比过年热闹。哎呀，不愧是我呀！来，诸位请看，范闲范大人曾在此处一饮酒、一茶、一诗，差别仅剩10分。大人真来过？过时。小范大人精品扇面，绝版一什么字写的还可以啊？小范大人圆过了饭饱嘞！汉堡。汉子吃饱了。哎，客官，小范大人同款香囊来一个吗？怎么一股五香鸭的味儿啊？哎，这位客官怎么回事？小范大人的同款香囊怎么会有五香鸭？这回看完，范大人的事情来一本，这不要。哎，还有好的呢，红楼的
结局篇呐，结局出来了，有什么结？红楼结局没写完呢，骗谁了你？啊，就没写完，没写完。冲三角！相关大人生前研制的毒药，蛇丑鼠蚁全部杀掉。不要贩毒啊！不要贩毒！不要贩毒！全部都被挖了新鲜的水果，本店新鲜3老，好吃味美，口味众多。饭前范大人驴有功夫，赞不绝口，来看一下。哎，大人，什么时候你也带我尝尝来呀？等我活过来，酸奶管够。大人半道假死，那消息甚是隐秘，这怎么都传开了呀？这件事除了咱俩，就只有老二最清楚。二殿下传出去的，想不明白，他这么做图什么呢？我记得你家离这儿不远，这院子谁的？也是我的。能查到你名字？查不到。大人，请自便啊。这院子呀，本主是个园丁啊，他跟我借钱，这结果呢没赚到钱，便把这小院啊抵给我了。您猜猜这是什么？这不就是个窑炉吗？嘿嘿。哎呀，这是啊，我们家后门。我挖了坑道，直接通到我家院内，即使有人滋扰啊，我都可以进出自由。范闲之死，天下震动。如果这个时候我们在京城把这个人给找出来，那欺君罔上的罪名，就算是坐实了。我已经在王启年家周围布下了天罗地网，只要范闲一出现，他便逃不出殿下的手掌心。王启年是范闲的心腹，又在京都多年，除了他，范闲无人可用。大人看啊，这外边，这路啊四通八达，而且都是通往城外的。这真遇上什么事儿了，咱逃跑方便。可以啊，安全院。安全院，这称呼贴切啊！可还有监察院啊，范闲可是监察院第4。回监察院，那就不仅是欺君的罪名。真要如此，这棋局的胜负就算定了。哎，我不记得监察院麾下有这习惯啊。原来呀，是没有啊。可是自从呢启年有幸遇见了大人，大人便温暖了启年的天空啊！可是这每天过的呀，也真的是够刺激的。来，大人，您坐。不过既然有这安全院，咱们也不是非得去你家，在这儿落脚也可以啊。不，大人，安顿滕家母子的事儿啊，那是我夫人帮着办的。这要找他们呀，那还是得回我家啊，去找我家夫人。哎，老王啊，入夜再去，小心为上，克制一点儿。关门关窗，防火防盗。关门关窗，防火防盗。回家真好。什么动静？有刺客！让我家夫人防歹人设的啊！不过话说回来，你这出口在紧闭，确实想不到。夫人可能睡了，千万别惊了她的脚，不然要发大脾气的。咱们去内屋。哎，既然这样，不如干脆回安全院得了。内屋啊，是丫头的房子，
出门这么久了，我想现在就过去看看。走，行。哎，这儿啊，绑着刀呢，迈过去。还有啊，这儿还有那儿啊，有夹路的夹子啊，在这儿没事啊。夫人这是换地方了。大人啊，要不然我背您过去吧。你爹是王启年吗？嗯。我是你爹好朋友，你叫我叔叔就行。嗯。给我的。嗯。啊，那谢谢你啊。装好了，装好了。啊？想叫你吃饭。哦，好。小范大人吧，我是启年的发妻。千万莫叫大人，我跟老王过命的交情，按道理我得叫您声嫂子。大人请坐。启年一早出门给大人办事，我们不必等他。也是他不小事，早上才跟我说大人来了，都没准备。自家熬的粥，怠慢大人。千万别这么说，是我麻烦夫人。有肉。那可真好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爸爸。不是我叫的啊！大人误会了，孩子乳名啊。我家丫头单名一个霸字。是哪个字？王霸之气。真的是。叔叔，鸡蛋掉了。谢谢啊。听说大人在京都有数10段情缘。我对天发誓，绝对没有，都是假的，都是以讹传讹，一个都没有，一个都没有。那郡主呢？哦，跟婉儿的婚约确有其事，但除此之外，别的都是假的。我最相信大人。大人喝粥。哎，叔叔，别再掉了。我尽量。孩子这名字挺特别的。刚有身孕的时候，启年选的，没想到是个丫头。那怎么没换一个？名字硬气，命也硬些，能平安长大。好名字，好寓意。我也觉得自己的名字好。娘，女儿错了，食不言，寝不语，女儿不应该吃饭说话。知错就改。女儿知道了，女儿一定改。起来吧。大人坐。
说孩子呢，大人不用拘束。院长，年若海呢？他把自己关起来了。去看看。哎，大人别动，我帮着一块收拾吧。听启年说，大人要交房钱他是这么说的。 ，1天1两，说是补贴家用，没这回事吗？有这回事，房钱得交。那就没有理由让大人帮着做事，不然这钱收的坏了规矩。啊，大人请坐。爸爸陪叔叔聊天。聊啥？都行啊。你多大了？我5岁了，那你多大？反正比你大多了。那你是大人吗？当然是了。那你为什么睡我的床？我只是借助一下。哦，那你喜欢吃肉吗？喜欢。那你知道什么肉最好吃吗？什么肉啊？是五花肉。有道理。那你想吃五花肉吗？想啊。娘。哎，怎么了？叔叔想吃五花肉。晚上给大人做。我没。行啊，肉也让你骗到了，帮叔叔个忙好不好？好。家里有纸吗？再找根烧过的炭条来。这爸爸随他爹。城内已发现王启年的踪迹。看来正如院长所料，范闲没死，还来了京都。那你这会儿是等着范闲来监察院找你？他不能来这里，监察院凌驾百官，又是倾国第一重地。他如果只是因为自己的私事动用替死权力，必死无疑。你不是说陛下都震怒了吗？假死乃是欺君呢。唉，也是死罪啊。左也是死，右也是死。那你还有心思可周？该做的我都做了。能救他？能救他的只有他自己。范闲过不了这一关，会怎样？他如果过不了这一关的话，恐怕你永远不会走出这里了。我不重要，关键是你。如果范闲死了，你会做什么？如果范闲真的死了，会有很多人陪葬。大人，哎，爸爸，哎呀，爸爸，哎呦，哎呀，想死我了！哎呀，爹爹早上啊，看你睡得香，就没舍得叫你。哎呀，想死我了！先忙正事儿。夫人辛苦了。小娘娘，去。夫人辛苦了。大人您要的东西，这外边情况可是有点不对啊。怎么了？滕家技巧的消息找到了？还没找上呢。但是我这一路打听过来啊，我发现大人的死讯
不光是在民间，在官场上它也传开了。所以呢？所以啊，我觉得这事儿闹大了，可不是什么好事儿。将来您跟陛下怎么交代？这可是欺君之罪，掉脑袋的。我知道。那咱们现在就离开京都，回使团吧。就说您的死讯那是误传。别担心，这些我都考虑过。大人有准备就好。你继续找藤家母子的下落。那您自己先回使团，我进宫见驾。见驾？大人，这死讯可是已经传开了，您现在去见驾，那等于找死啊！是啊，是很难，但是绝处才能逢生。但话是这么说，可是将来咱逢不了生怎么办啊？现在先奔绝处去啊？那也没有别的办法呀，总得面对试试吧。不是，大人，那咱也不能去找死去呀。老王，我要是真死了，你赶紧搬家啊！别在京都待了，没意思。不，大人，您一定要逢生啊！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小范大人聪慧无比。那是自然啊，小范大人，何许人也啊？那是聪慧绝伦呐。那还担心什么？他选的这条路，他是条死路啊。各位不必惊慌，我就是单纯的一个刺客而已。你们这些人能不能给我长点脸啊？就连这扫洒，还非得有人给我告状，你们什么时候能给我省点心呢？啊！公公，侍卫传话，有刺客找您。你瞧，这人。你说什么东西找我？侯公公，侯公公，他对宫里各处细节都熟，不像外人。咱们想着还是请侯公公亲眼看看再说。哼，一群没担当的。来看，侯公公好呀。不，散开，散开。哎呦，我的范小爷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麻烦侯公公帮我传句话。传什么话啊？我要见驾呀！有万万不可！陛下现在正在震怒，你要见驾就是个死。麻烦侯公公帮我转告陛下，我确实有苦衷，只见一面。我的范小爷呀，就算我求求你了，走吧。您就帮我传一句话就行。陛下现在正在气头上，我要敢给你传这话，我就得陪你一块掉脑袋。说句老奴不该说的话，现在这个局面，你若是不走，就是绝路。你现在还蒙上病，顺着原路出宫，我老奴就当没见过你。假死欺君，这种做法愚蠢至极。不然呢？我还能怎么做？就是有天大的事情，也应该熬到回京。人命关天，我等不及。难道你的命不是命？所以呢？陈院长现在就是取我性命来的。现在的处境，你应该自己清楚。我知道。知道什么？所有人都告诉我，现在见驾必死无疑。我唯一的活路就是离开京都。离开京都，与死无异。照你这么说，一条活路都没有了。说对了，见驾就是去死。你要想活，就必须先死。
只有拼死见家，你才有活的生路。如果陛下这次不杀你，你就可以熬过一劫。可是我现在根本就见不到他。我可以试着去劝一劝了。是生是死，答案不知。我知道你现在不信任我，这样很好。如果你一直还是盲信于我，那真的完了。但你如今没得选择。等等，帮我把这个交给陛下。不用打听，我不需要知道什么。萧恩临死之前透露了神庙的秘密。神庙之事，陛下不谈，绝口不讲。如果今天陛下见你，你一定要记住，在你没有确定名正言顺地活过来之前，不要见我。你做的是你救的人，我也不会帮你。就当京都无缘相助，只有你自己。其他地方我也不能去。别回范府，别来找我，其余的事情你自己决定。多谢。臣觐见陛下。臣有喜讯向陛下禀报。范闲死讯传遍京都，已激发起我大庆文人同仇敌忾，奋发奋进，北齐文坛压制我大庆至今呐。恭喜陛下！现如今时局已经改变了，我大庆文坛不再会以北齐为师。照你这么说，范闲是真该死。欺君之罪本就该死，不过他要是活着的话，也还有些用处。毕竟天下文人已视范闲为未来文宗了。如果他活着的话，那北齐文坛也会心生敬仰之心。陛下，外边已有传言了，说远隔千里，消息有误，说死讯传错了，也有可能。不管怎么说吧，欺君之罪绝不可恕。只是范闲已知是绝路，依然恳求见驾，说明这孩子内心已知错，也甘愿受死，没有回避之心。您看，这是这孩子给您准备的礼物。您说这孩子北齐遇险，生死一线，可心里牵挂的还是陛下。这孩子就是该死吧？要不然陛下先见他一面，然后再杀他，也不迟啊。你还有事吗？臣告退。
罪臣范闲，假死欺君，罪无可恕，死不足惜。臣自儋州长大，不闻天下之事，无凌云之志。自入京都，扶摇直上。若无陛下信重，又岂有今日？臣虽未直言，但又怎能不念陛下之圣恩？臣自出使北齐，早已抱定必死之决心。所谓生死，又怎及陛下信重之万一？今日见驾，不为其他，只愿将臣北齐所知之事托付陛下，切莫因臣一人之身死，牵累国事。臣出使北齐，得知长公主李元瑞与二皇子李承则与北齐锦衣卫暗中往来，或有通敌之嫌。臣随使团归途中，遭李承则手下以臣身边亲友相逼，逼迫臣俯首听命。臣无奈之下，只好假死脱身。虽有缘由，终究荒唐。神庙之事，陛下不谈，绝口不讲。除此之外，萧文死前向臣透露，神庙之所在就在极北之地。此等密文，当竭力隐瞒，又或择人而事，还望陛下斟酌而定。臣在北齐所知所闻，如今已尽数告知陛下。至此，即便是身死，也再无遗憾了。唯一可叹的是，生死一别，再无机会为庆国尽心，为陛下尽忠。臣死后，若是魂魄有灵，亦将护佑庆国，护佑陛下。愿庆国四海归一，愿陛下无病无灾。臣言已尽，俯首领死。滚！我都说了嘛，滚远点啊！好久不见。范闲，你不都出使北齐了吗？你这什么章程啊？天下这就装的有点过了啊！什么意思啊？城门挂着我的挽联呢，我的死讯你能不知道？我最好是不知道吧？什么是好太子啊？不知道才是好太子啊！我人都站这儿了，我看不见。你就不想知道我为何假死回京？我眼瞎，吴二龙。李于瑞和李承则同谋，暗通北齐锦衣卫，走私敛财，图谋不轨。
老二心机重，内库财权，他可一直惦记着呢。不可能，这事绝对不可能！姑姑怎么可能跟二哥站到一起啊？殿下真觉得自己了解长公主吗？你从哪儿得来的消息啊？北齐锦衣卫镇抚司指挥使沈仲有事政吗？秦国边境有处小镇，名为史家镇。北齐走私物资运往境内，多在此处囤积转运。把这镇上的商铺查一遍，就能真相大白。也就是说，你所有的消息都是这个叫沈仲的人给你的，对吧？北齐小皇帝帮我查。小皇帝凭什么帮你？我接了走私的买卖，所以李承则想杀我。我派人连夜赶往史家镇。殿下这会儿不聋了？生死存亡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我送你回使团啊。暂时还得留在京都。那你可以藏在我这儿。心领了，我有自己的事儿。你现在生死攸关，有任何需要尽管开口。那就先多谢。殿下，你我合作，切不可让李承则知道。那是自然，绝密啊！方才那些护卫，我关他们一段时间啊。想不到有朝一日，你我二人会联手啊。各取所需罢了。保重。刚刚进店的护卫都过来一下。哎，都齐了吗？齐了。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啊？都跟了我这么多年，留个全尸吧。现在就得走啊，要不然呀，不光是救不了藤山母子啊，我家夫人的爸爸也得有危险。慌什么？就这样，您还去找太子，这不是与太子私下结党吗？这不是罪加一等吗？还有啊，就您刚刚进宫这一次啊，要是有人走漏了风声，那就会有人出来，趁这机会让您真死喽。老王，你听我说啊，哎，我要活过来，最重要的就是时间，是吧？要是在使团回京都之前，我再活不过来，再想复活，我就有困难了，所以我才去找太子啊。哎，这太子他能让你活过来呀？不是太子能让我活过来，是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咱们要查的事情太多，靠我一个人不行，所以得分工合作。我让太子釜底抽薪去查老二走私，咱们两个负责查藤家母子下落，查清楚了才能回使团。那要是查不出来呢？那就破罐破摔，都得死。大人，不至于吧？那我家不至于，和爸爸，那就不至于啊！办法总比困难多。话说回来，你查的怎么样了？倒是有些消息了。我问了，这费介费老啊，不在京都，是去执行公务了，安全。还有思哲少爷吧，也是安然无恙啊。我问了，说他总是早出晚归的，也不知道在忙什么，但是没有被挟持的迹象。所以失踪的就只有藤家母子。他们倒是也有消息了，有人看见他们被带走了。看到带去何处了吗？抱月楼啊，抱月楼，什么地方？青楼。你真的不打算出来了？也不知道要待多久，先搬点进来。不会太久。有消息了？刺客见驾了。刺客还见驾？
范闲，陛下想让他光明正大的活过来。那他时间可不多。使团抵京，一切尘埃落定，他可活不过来了。范闲都被烧了，咱不回京东吗？不急，我观察观察，确认没意外再说。范闲少爷来信。哦，要做生意啊？城东市集空出，可交由司者大人。少爷，这货真价实，您具体说说。一为源头精选，产地直发，新鲜的像我老家儋州的味道，还有百亿农补，价格更低。此外，不合口味也能退货退钱。这老酒保真吗？当然必须是鉴定过的。少爷天纵奇才啊！这市集您给提个名。既在京都以东，就叫京东超市。小范大人开超市了！小范大人开超市了！逛京东超市又好又便宜。既然以后让他活过来，那陛下为什么要把范闲的死讯昭告天下呢？要让杀他的人知道范闲死后什么场面。天下震动，快成国葬。毕竟卓摩罕把自己的藏书都传给了他，意义非凡，文坛传承。再一个，陛下就是想要敲打敲打他。这孩子什么都好，就是太离经叛道了。范闲能明白吗？明白归明白，听话不可。这其实是个好机会。死讯传开，这个时候他若真死了，没人会说什么，还特别顺理成章。干嘛去？您的意思不让我杀范闲吗？人找着了吗？就杀。啊，那找到通知我一声。这其实啊，找到范闲不容易，但可以让他自己出现。那他应该在哪儿出现？还能是抱月楼啊！抱月楼。要想找到滕家母子，范闲必去抱月楼。你不出手帮他吗？现在这情景，陛下也看着，我要出手，陛下未必高兴。抱月楼背后到底是谁？开门！能进去玩吗？对不起，没有帖子不能进。通融一下。通融不了。来，那边请啊。哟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玩的开心，玩愉快啊！这地儿外人可是进不去的。这不是青楼吗？是青楼，但是规格高，挑客人必须得是有身份、有才华啊，才给你发凭证。你有这凭证才能进他这楼啊。据说这楼里边比其他青楼更安静、更高雅些。哦，还是会员制？何为会员制？哦，没什么。那这凭证？这凭证可是不好弄啊。但是我刚才问了，
咱现在有一个天赐良机。什么良机？悼念诗仙，寄托哀思，就是纪念您。所以靠纪念我就能进抱月楼？哎，纪念的好的就给发这凭证，有了这凭证，你才能进这抱月楼。那怎么叫纪念的好？诸位，我们今天依旧请到了3位德高望重的大人，跟我们一起见证追思盛况。开始了！但凡追思者获得3位大人的共同认可，皆可获雅士帖、凭帖进入抱月楼。完了这是。君不见，王之水，天上来。祈年殿，醉酒赋诗。多才必有用，先进3计还不来。这就是模仿追思追的好的，这怎么听着怪怪的？就是追思您嘛。哎，小范大人千古。小范大人千古。公子喜欢什么武器？当然是剑了。尴尬，因为这就属于追思的不行的模仿秀。就模仿我大概明白了，秀是从何而来？秀就是瘦。嘿嘿，您是比我瘦。说惶恐。顾大爷，大爷，你查呀查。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！我再来呀！我再来，再给我一回这个玩家！我上不上？我上不上？你看，这就属于追思追的不好的，模仿瘦的不好的啊。您说这是不是天赐良机啊？学诗仙，他谁能跟您自己比？大人，咱不是要潜入抱月楼去探听消息吗？为何不报名上台呢？若是抱月楼中门大开，广迎宾客，或许还可以一试。大人啊，你怎么给大人喝这个？哦，这还行啊，这个。哎，夫人，哎，我来。那您是怕上了台去，有别人把您给认出来？台上就算认不出来，没有人群掩护，想混进楼里，怕是隐藏不住。我想来想去，这抱月楼追思会恐怕是个陷阱。瓮中捉鳖，捉你啊！不，我是那个意思吧？那咱们应该趁着夜黑风高，咱们晚上进楼去找人。咱们只有一次机会，我就怕打草惊蛇。这抱月楼管事的是谁？那我得去查查去。圆梦。圆梦是谁？圆梦，袁大家，曾是流金河夸魁，司礼礼之前，属他最具盛名。夫人怎么知道这些？咱家以前卖过胭脂、香料，青楼这一行的事，多少知道些。
那你之前不说？大人莫怪，这一类的生意，几年他管得少。我得避险。向你学习。大人啊，那咱们是不是就从这个圆梦查起呀？这个圆梦就是抱月楼的东家吗？他虽管事，并非东家。抱月楼的东家很神秘，不知底细，从未露脸。要查滕家母子的下落，恐怕还是得找到这个神秘的东家。外人不知道，楼中人或许知道。有熟人？有位姑娘，与启年相熟。不可能啊，绝不可能！大人，王某这一生最看重的就是名声啊，说一声冰清玉洁啊，那也不为过。夫人一定是听了什么谣言了啊！桑文姑娘。今儿这手怎么这么滑呀？出汗了吧？一开始送胭脂香料，不都是送到桑文姑娘手里吗？那倒是啊，但是我跟她没有什么关系啊。大人呐，我想想啊，开始呢，我是卖给她一本琴谱，后来呢，又卖给她一把古琴，再后来才是夫人说的这香料啊。你这卖的还挺多呀，还卖过什么？卖过地图、红楼，这大人都知道啊。但是我见了大人之后啊，王某就只卖命了啊。夫人，刚才要不是你说起什么丧啊、什么文呐，我都把他给忘了。如今桑文姑娘便在抱月楼。他不是说他只做唱曲名家，他不会。大人万幸啊，启年看来是没忘干净，想必能帮大人搭上这条线。哎呀，怎么坏了？不知道。我去换一个。我帮着找找啊。这茶要不咱们……哎，对啊，还是得喝，客随主便。哎，讲，你勺放哪儿了？哎呀，在这儿呢。哎呀，去吧，大人等着你聊三姑娘。但是我真的跟他不熟啊。再说人家在抱月楼内，对吧？我就是想见，我也没有机会见。你还想？我是得想，我必须得想啊！我替大人好好想想个万全之策啊！大人，别看了，红了，手指头还挺长。哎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大人，要想见呢，还是能见到的。这青楼里的女子啊，她们的衣着胭脂都得在楼外购买。哪家铺子？铺子我知道啊。咱要想找到桑文啊，那就得去守株待兔。这铺子能让你分进去？都认识。老王，你这不远。不是，您可别多想啊！我就是偶尔在他们身上赚点小钱而已，别的没有关系。这不行吗？问心无愧吧？那你刚才不说清楚？大人没成器，您不懂。即使是问心无愧，也不能多说一个字，不然会节外生枝的。
这女人呐，疑心不可生啊。这男人呐，平安才是福。哎呀，成亲不易呀！哎，那咱们现在就走啊，走。哎，夫人，我陪大人去办点公事啊。记得带上一条兰花帕子。好嘞。怎么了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咱要去的那家铺子，最有名的就是兰花帕子，精彩。快！报月楼的姑娘们出来了！让！来，给我让开了！个个都跟仙女一样啊！姑娘，你看，这是借人心落的样式，特别合适你。穿什么都好看。你眼光真好，配上你。这个不错，这个也好看。你觉得这个怎么样？最喜欢这个颜色，手臂绣的多漂亮！手工绣的，真漂亮啊！桑文姑娘，昨日晚霞如烟，我猜桑姑娘啊也该来了。上次您要的东西已经都给您备好了，姑娘请。这也要跟？姑娘，别喊，熟人，我王谨言，哎，这是乔装打扮啊，这个你拿着啊，哎，这位啊，赵公子，仰慕姑娘多时，只是呢想要见个面，没别的意思，你切莫声张啊。礼太重了，小范大人。不，哎，小赵，我见过你，在哪儿见过？司礼里姑娘那夜借烟花驾舟，与小范大人相识，我就在楼上瞧着。那倒是有缘。听说大人死了，我也听说了。节哀。多谢关心，我会往前看。什么意思？大人是想查抱月楼？你听谁说的？我可没说啊，这。大人死而复生，到这种地方来见我，总不能真是看上我了吧？我就是一普通女子，除了抱月楼，身边都是平常人、平常事。那这抱月楼又有何不平常？